脾一转病全跑，一张健脾方治好顽固咳嗽。脾一转病全跑，用健脾的方子治好顽固咳嗽，这病治得巧。人活着总得越活越明白，活到最后你得知道自己因为什么而活，为了什么而活。我自从学习了中医内科相关知识后，逐渐体会到一点，人为脾而活。没错，就是脾这个被中医叫做后天之本的脏器。脾是生命的支点，人活着目的之一就是照顾好自己的脾。为啥？脾好了，病就少了呀。来，我给你举个例子吧。早年我学习山西中医老前辈朱敬中先生医案的时候，看过这么一个故事。有一个男子姓李，什么毛病呢？就是咳嗽。他到医院去，医生怀疑是气管炎，中药西医一起上，就是治不好，患者依然咳喘不止，尤其是饭后咳嗽得更厉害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经过别人介绍，患者求治于朱敬中老前辈。朱师一看，这个患者果然咳喘的厉害，连躺都躺不下。但是这个咳喘的声音并不剧烈，而且腹部胀满，脉象弦紧，这个状态似乎和一般的咳嗽不一样。再一看，前医用过定喘汤、小青龙汤等都宣告无效。朱老前辈一想，算了，我还是不要走前人的老路了。眼下患者腹部胀满，饭后咳嗽剧烈，脉象弦紧，这是病在脾胃啊，干脆改弦更张，从脾论治。老先生开了一张方子，半夏、陈皮、苏叶、杏仁、厚朴、茯苓、神曲，水煎服。结果这药患者前后一共服用2剂，咳喘就减轻了。接着再服用20剂，诸症息平，顽固的咳嗽就这么消失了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中国内科有一句话叫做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非独肺也。就是说，咳嗽不仅是肺的事儿，还可能是其他脏腑的事儿。对上文医案里这个患者来说，他的咳嗽就源于脾。你看他在咳嗽的同时腹部胀满，而且每次咳嗽加重都是在饭后。你说这个事儿是不是和脾胃有关系啊？另外，此患脉弦紧，弦紧脉意义有很多，结合它的其他信息，我们要把思路对准脾胃。脉弦可以主痰湿，脉紧可以主湿积。由此可见，这个患者极有可能是中焦脾胃湿积失足，使得痰湿上泛于肺，这才咳喘不止的。每一次吃饭，他的湿积失阻之象就加重一点，咳喘也就因此而严重。正因为根本问题在脾胃，所以之前用小青龙汤的方子是无效的。那该怎么办呢？自然是要除湿、理气、消食化积。通过这样的办法，把患者中焦脾胃之气打开，让它转起来。脾一转，人体气机就通了，病也就没了。好了，那现在我们再看看当时朱师开的方子吧。这方子对中医方剂学比较熟悉的人，一眼能看出来是二陈汤和平胃散的合方。其中半夏燥湿化痰，陈皮理气除湿，厚朴行气消胀，茯苓健脾利湿，神曲消积食，促为纳。这5味药基本就实现了除湿、理气、消食化积的目的。此外，这里有一个杏仁，杏仁可以止咳平喘。苏叶一方面可以止咳化痰，入肺经，另一方面还入脾胃经，可以行气消胀。苏叶性升，杏仁性降，一升一降，调理脾肺之气。这就是基本的用药思路。总之，通过这样的方子，患者中焦脾胃之气恢复了运转，痰湿不再上泛于肺，咳嗽咳喘自然也就消解了。其实与之类似的咳喘以脾胃论治的例子多得是，著名的健脾成方参苓白术散就是可以兼治咳嗽的。另外，其他的很多病也都可以从脾论治。脾阴不足，水经湿布，能导致口干口渴、四肢乏力。脾虚湿聚，可以上泛于心，引起心慌心悸。脾湿阻滞，清阳不升，可以让我们头晕头痛，甚至终日嗜睡。脾虚痰结，留住四肢，可以导致我们长疙瘩，冒出好多脂肪瘤。至于说肥胖、糖尿病、高脂血症、高血压等，从中医视角看，也都可能和脾有关系。所以有一副好脾，真的就相当于一份健康保险，可以少得很多病。你说脾是不是人的一个支点？活着是不是就要照顾好脾？照顾好脾的方法有很多，
上文医案中用到了二陈汤和平胃散，这两个也是健脾除湿、化痰理气的常用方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内容就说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聆听。